据台媒报道，台湾核二电厂又出事了，这次是放射性气体泄露。据台媒7月4日报道，台湾核二1号机反应器为主体厂方的气体流程辐射监测器昨天发出警戒信号，电厂当下立即关闭排气系统。台湾原能会今天表示，将持续追踪台电事件原因调查，并要求落实检讨改善。台核二厂1号机去年曾发生燃料保护套破损，导致辐射参数升高等情形。昨天傍晚5时11分又再出状况，厂房内的反应器为主体厂房的气体流程辐射监测器 PRMES19 发出警戒信号，持续约13分钟。行政院原子能委员会接获警戒通报后，立即派人到电厂掌握情形。核二厂图片来自台媒原能会表示，电厂发现状况后，按程序立即关闭排气系统并进行查处。按照原能会要求，在厂区取5处空气样品，放射性分析结果均为正常。另外，电厂内10座即时环境辐射侦计监测结果也都正常，研判并未造成环境辐射有可测变化。原能会指出，经过初步查证，发生原因为卤水净化系统用过树脂传送的逆洗接收槽 BACKWASHRECEIVINGTANK 静置，由于与该槽连接管阀内露，导致槽内树脂失去水掩盖，放射性气体直接释出，造成 PRMES19 产生警戒讯号。后续将追踪台电公司事件原因调查，并要求落实检讨改善。据观察者网此前报道，为弥补台湾供电能力不足，台电核二厂2号机于3月21日重新启动，3月27日中午12时55分开始并网测试。不料在28日提升功率进行测试过程中，再度发生自动停机。台电已经表示，核二厂2号机系反应炉自动安全停机，详细原因尚在调查中。目前无放射性物质外泄，台电将尽快查明原因。核二厂2号机经排除3月底引起自动安全停机的蒸汽旁通压力控制系统问题后，于4月9日提出再运转申请，通过原能会安全审查及现场检查后，原能会于6月5日上午同意机组再运转。当日下午宣布2号机已于傍晚5点44分正式启动，进入测试运转阶段。